宿業書山房，待丁大不至，萬浩然。夕陽到西嶺，恨寒宿煙眉。重月新夜涼，風泉門清慶啊。我呢有特別的朗誦技巧，而且措辭呢是不同的，加上呢平時呢我就呢想起杜甫啊、韓愈啊，我不知道他是不是詩人的去來背，我都窒窒地添，我都不知道說什麼了，一忽了，我覺得頭痕啊，我得閒要去洗頭先。我差點忘記了，國風不應該指嘅，